在西部球队中，目前勇士成为了西部的顶尖球队。勇士目前保持着42胜的战绩，排名西部第一。但是很多人忽视了另外一支表现十分出色的球队掘金，目前他们以41胜的战绩成为了西部的第二，并且与勇士的差距越来越小。随着勇士再度输给火箭，掘金战胜了快船。目前掘金与勇士之间的差距仅仅相差一个胜场，而目前掘金迎来了球队的赛季最佳阵容，球队的内线尼尔萨普以及外线小托马斯从伤病中复出，逐渐找回状态，这支掘金队更加令人害怕。掘金队在战胜快船队的比赛中，13人出战轮换，最终12人有得分进账，而能有得分的是莱班仅仅出战1分钟，能有得分属于正常现象，由此可见掘金打得多么整体，这是本赛季掘金队的写照。在本赛季，掘金队就是以团队篮球著称，全队场均得分上双的有八人，恐怕在联盟中的一些球队还不如这个数字的一半。同时，掘金队得分场均最高的仅仅20.4分，是属于内线霸和约基奇。掘金队在比赛中犯错误极少，全队的球员中，没有哪一位球员的场均失误数在4次以上，最高的也是约基奇3.3次。这种良好的纪律性，像极了上赛季的爵士队。掘金在本赛季做得十分出色，无限的换防以及轮换让掘金的防守充满了能量。掘金能够在本赛季走到现在，最为主要的是依靠防守。在内线，掘金队拥有了约基奇以及尼尔萨普，这对双塔将会在季后赛中成为其他球队的噩梦。在外线，哈里斯以及里斯利的防守能力将会成为球队的法宝。全民皆兵的掘金队成功打造了本赛季的最团队的篮球，凭借着全队出色的表现，他们在本赛季的风头渡过了火箭，目前看来有望在季后赛中成为最大的黑马。想要击败掘金队都十分艰难。